昨天下午4点多，台东发生瑞士规模5.0的有感地震，加上连日降雨，当地有多个地方都陆续传出灾情，包括在台九线有机车撞到落石，居民的厕所和天和浴室都被震到歪斜，还有便利超商天花板掉落等等，所幸受伤的民众都没有大碍。瞬间地震在我面前，天花板掉下来，洪水我都掉了。刚刚想说要买单说。位在台东县东河乡的便利商店，红酒洒了一地，满地碎玻璃和掉下来的天花板，让顾客看傻了眼。台东31号下午4点48分发生瑞士规模5.0的有感地震，包括东河、鹿野、台东市和成功，最大震度达到4级，各地也陆续传出灾情。很严重啊，晃一下这样还是晃很久？晃很久，大概有10几秒多吧。哦，然后整个就垮了。对。居民所指的地方原本是30公尺长的挡土层，一场地震挡土层瞬间往下沉，现在什么也看不见，地面上更出现长长一条大裂缝，直达屋外的独立浴室。屋主担心雨再继续下，浴室也会滑下去，已经不敢上厕所了，也不敢洗澡了。不少当地居民回想地震当下，还是心有余悸。要走，我要走没有，足吃力的啦哦，足吃力啦，哦，对，我的辛苦。受到台风外围云系影响，台东发布大雨特报。台九线393K 附近大雨加上地震落石坍方，一名26岁的黄姓男子骑车经过，疑似雨势过大，山区视线不佳，连人带车撞上落石，所幸只受到轻伤。台铁也受到地震影响，31号下午4点48分起，包括太麻里站、芝本站、康乐站和台东站都有延误情形。晚间在花莲县竹溪乡也连续发生2次规模3左右地震，受到大雨和地震双重夹击，民众要慎防土石流及其他灾害。记者张明哲、朱凤竹、齐昌综合报道。